盎然的森林里出现一条木质轨道，拿出一颗木球，轻轻放上，滚动之间听到熟悉乐音。 大家耳熟能详的巴哈清唱曲在林间响起，随着木球驶击而下，伴着流水和虫鸣交织成天籁美声。413个木头件以20度的倾斜搭成44公尺长的台阶，小木球受地心引力牵引，叮叮咚咚落下，敲打出一个个清脆音符，节奏计算精确万分。更厉害的是，连战音也能演奏。 这支日本广告制作精良，事前准备工作不得了，光是打造木片和调音就折腾老半天。来到森林里实地拍摄，现场收音。木片上虽然有凹槽，小木球哪里会乖乖听话？一曲终了，音乐木球要停在定位上。 失败了49次，这才大功告成。鸦雀无声的树林间爆出欢呼声，观众一直看到最后一刻才知道，原来卖的是手机呀。